大家好，这次要修的是雷蛇的钛攀黄蛇。钛攀黄蛇系列的是左右对称式设计，这个是9个按键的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侧面一边有2个，9个按键。它这个螺丝藏在这个贴纸底下。后面还有一个，这个螺丝很紧啊，螺丝刀先松一下子。OK， 先把上盖的连带卸掉。OK， 2个侧盖拿掉。滚轮灯光螺丝卸掉。钛攀黄蛇是8200 DPI 的，性能也是相当好，而且现在价格也不贵，二手的白色的才80块钱左右了，原来都100多的，原来二手的100多，新的应该是300、400块呢。今天我们给它换一下微动，因为我们出这个鼠标之前，微动要都换新的，不管它有没有毛病，免得出现连击和双击。有想买鼠标和修鼠标的雷蛇系列的，就去我店铺吧，淘宝店铺红网电子，各种型号的应有尽有。你有维修的鼠标也可以找我。换一套微动手工费20块钱。这套钛攀黄蛇的手感很好，是亮面的，就是烤漆面的，又金脏又耐磨，而且还有9个按键，支持雷源2驱动，可以自己设定红、编程。OK， 这就完事儿了，装上。
8200 DPI 已经足够用了。一般我们应用初学者或者是刚刚用雷蛇的，买1800的就行。但是雷蛇的鼠标都是可以无极调的，你用雷云可以从0设到它最高的 DPI， 只要你认为自己手感是多少就调到多少，因为每个人都在适应。一定要别忘了把这个上边微动的连带插上。淘宝店铺哦，有兴趣就去看看。龙网电子。OK， 完成。看看手感，手感也挺好。OK， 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